让我调好位置。好，开始操作。咱刚才不是装刀的时候，它那个两把刀是错开的。第一步我们要先测量一下这个它错开的距离是多少。第一步首先点亮这个手轮，然后点这个主轴正转。点亮这个主轴正转，让木头转起来。等会儿大家看一下。好，然后手轮上这样到哪里？在手轮上这样摇一下，把 X 轴摇的蹭一下这个。能看见吗？能。把 X 轴摇。那边那个距离，我要测量一下这个距离。要测量一下两个刀痕之间的一个距离。差不多是3毫米。测了吗？还没有。量出这两个痕迹之间的距离，就是测一下它这个错开的距离。然后量出来是3毫米。首先点亮 MDI， 改参数必须都点亮这个 MDI，然后点参数，找到这个歪刀后置偏移量。等我看一下了，等我一下。改成3毫米嘛，就输入3。然后我们再需要改一下这个车刀次数，因为它这个东西啊，悬殊很大，要分好几次来切削。我们可以改成3次来输入。就是根据它的工作来输入这个多少次吧。对，如果是吃刀很少，像它那个小柱一次成型就可以。你像它这个比较深的话，我们就分4次吧，4级。然后看到没？车柱状态是0，拉槽是1，一定要记住，千万别搞错了。所有的都是这样吗？对，车柱就车这个柱形是0，拉槽是1。等一会儿。好。确定好以后，我们点程序，先读图，一直点。红框在哪边，它就是选择哪里面的文件。C 盘是这个面板里的内存，U 盘就是这个 U 盘里的内存。现在是选中的是面板里面的东西，我们先点转换。面板里边是自带的吗？不是面板的内存，我们要拷来以后，要先从 U 盘里。不是，你可以保存到这里边，也可以直接在 U 盘里直接用。必须是拷到里面。然后点这个转换，这地方有个转换，转换到 U 盘，红框在 U 盘这边。然后咱画的那个图叫73。73。对，选中它，这上下左右选中它，点输出。它会让你取一个新的文件名字。这个文件名是5000以内的任何一个数字。你不能和这里面的重复。必须是数字。对，必须是数字，10、11、20、30、50、100，我们可以取个200。
或者随便取一个，只要不重复就行。取完名200以后点输入，就是把 U 盘里的东西拷贝到这里面去。拷贝完成以后，我们再点亮编辑。还是点程序，找到程序目录，往下翻，咱刚才那个名字是200嘛，然后选中以后点输入，这个图就出来了，这是一些坐标，然后我们可以点设置，点2下设置，可以看到这个大主图形，就是点2下，对，有时候1下，有时候2下，它不一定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图形，它是分4次来进行这个加工。下一步就开始对刀。对刀是点亮手轮。对，然后去两边对。对刀是要对在这个木料的一个对角线上。碍事吗？这个？对刀要对到这个木料的一个对角线上。一般第一次对刀都是对一个木料的最大边，它尺寸不可能这么精确。先对一个最大边来，先车一遍。2把刀对好了，想从哪个地方开始车，就把刀停在哪儿。它是以这边这把刀为基准。以这边这个。碍事儿。一会儿加工的时候，我再把它推回去。从头开始加工，就把它定在这儿就可以了。好了吗？现在开始加工了就。对。这个木头不知道崩不崩。等一会儿。再重新调。好。对好刀以后，我们要把它切到这个综合坐标状态下。又怎么切？就是点位置嘛。这个是承接，不能，必须在这个综合坐标下把绝对坐标清成0。怎么清0呢？按住对刀键别松开。按2下输入。它就变成0了。把它清零完以后，点这个回安全点。好，现在就可以开始加工了。下一步点亮自动。再点这个循环启动，它就开始加工。点这个绿色。好，你点就行。拿出。加工过程中速度的快慢在于这个。
完了。嗯。崩边吗？不崩吧？木头还是绕。好多了。